欢庆时刻，来瓶新装百威，百威邀您观看无尽的尽头。站住！我说你站住！王文轩，站住！王文轩，再给我跑！转过来！你跟他牛吗啊？来，小学生，露个脸过来，别反抗我，我说什么你做什么，我就不打你了。别哭，行，别哭。您好，约海生人检察院，请说明您的诉求。我是对市中级人民法院的判决不服，过来申请监督的。您的资料？好，在这儿。您的申请我们收到了，我们会在法律规定的期限之内给到您答复的。哦，好，谢谢啊。哎，你好，同志。同志，你好，我是那个张文轩的案子，我是他妈妈。那个，他的案子提到咱们这儿了吗？您的申请我们已经转到承办部门了，现在不归我们管，那边会办理的。不是，你听我说啊，他这个案子特别恶劣，真的特别恶劣。你看，特别重，还都上报纸了。我跟你说啊，文轩是个特别好的孩子，那3个孩子是坏孩子，他们该判死刑。你知道吗？区里判不了死刑，只有咱们这儿才能判死刑。阿姨，您先别激动，我们一定会认真对待您的案件的。不是，必须得办到咱们这儿才能判死刑。我儿子才15岁，您先别激动，他不该死。林检察官，那个，您是检察官？对。哦，我儿子他叫张文轩，他今年你儿子的案子我们来负责。林检察官，这个案子的管辖权不在咱们这儿。让我来处理。
真的。我们会尽全力。谢谢，谢谢，谢谢，谢谢小南瓜，谢谢。三个混蛋，简直就是，这也太狠了！哎，怎么能有这样的小孩呢？哎呦，我天，太气人了！这没有人管管吗？这个，咱不是正在管呢吗？姐，我觉得咱不一定能管得了。这案子可难，难的别人都不想沾边了。我那天可都听说，检委会上妇检跟政检因为这事都杠起来了。妇检当时就说，嫌疑人的行为和被害人的死亡结果不存在因果联系，然后又是未成年人，所以不宜提起诉讼。哎，就这样的案子，现在送到咱们市检来了。这都算重大舆情案件，政检提到市检没毛病。是，因为人家都知道咱们公诉2处，再烫手的洋芋都有人接呀。我把你撵出去了，快点给我打出来没有？哦呦，出来了已经。对完了，我都。2份。在这后边签字啊。编几号？10号。你好，请抬手。口袋里什么东西？手机不可以带进去。林检察官，稍等，安检没有结束。替文轩讨回公道。你好，请转身。张文轩妈妈真可怜，青年丧父，中年丧子，哎，这下半辈子该怎么办呀？到时候咱们打好配合就行了，以你为主，我们跟着你走。哎，林检察官，好久没有一起开庭了。哎，我也是头一次代理孩子的案子，小孩嘛都不懂事，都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被害人更不明白。都是孩子，可以理解。好久不见了，下庭之后要不要学校门口吃点东西？马上开庭了，赶紧回去吧。哦，我忘了还在工作。那行，下班之后啊。全体起立，请合议庭入庭。报告审判长，开庭前工作准备已完毕。坐下。云海市中级人民法院刑事审判庭今天依法不公开审理被告人黄家旺等3人故意杀人案。下面，请法警带被告人到庭。
现在核实被告人身份。被告人黄家旺，你说一下你的基本情况。被告人黄家旺，男，汉族，1999年3月8号出生，身份证号是496301199903084073，无业。被告人黄家旺，你跟被害人张文轩是什么关系？我们以前没见过，第一次见。你有没有对被害人实施伤害行为？没有伤害，就是吓唬他。你具体说说你是怎么吓唬他的？就打几下，骂几句。我让你笑啊！张文轩是李慧的同学，李慧跟我们说，张文轩老在学校给他使绊子，老是欺负他，想让我给他出头，所以我们就把他从学校门口带到外面。张文轩，是我叫他们来，帮我教训张文轩的。我就只是想吓唬他，我没想到他会。根据被害人的尸检结果报告显示，除去因高空坠地导致颅骨骨折造成颅内出血的死亡原因之外，我们还发现被害人的左胸第9、第10根肋骨骨折，全身多处软组织挫伤，可以证明在被害人坠楼之前曾经遭遇过严重的外力打击。被告人黄家旺，这就是你说的骂几句打几下吗？被告人从来没有否认过在被害人生前对其有暴力行为，但是被害人的死因是由于高空坠落导致了颅内出血。我打一个比方，刚刚公诉人在楼道里打了我2下，我回家之后越想越生气，直接崩溃了，选择跳楼。那这个时候可不可以对公诉人用故意杀人罪进行起诉呢？我想表达的意思是，死亡结果并不是伤害行为直接导致的，这在刑法上不构成因果关系，所以我方坚持公诉机关提出的故意杀人罪不成立。审判长，公诉人申请出示第1组视频证据。请展示视频证据。别动！怎么样？我让你别动！啊？这喜欢这个吗？哥呀，哥，你看这脸，把你咋的？怎么的？啊？你先在那试嘴啊，挺住了。还想要啊？我没有了。哥，别整了，他受不了了，再整真出事儿。啥意思？他真受不了，他再整真出事儿了。去你的！要出事了？啥叫要出事了？我再问你一遍，你是不是让我来的？是不是你让我来的？我告诉你，我今天既然来了，我就是玩爽那个意思。你让我玩不爽，我弄死你！你信不信？是不是你让我来的？你说。跳，你是要跳啊？张文轩，干啥呀？想跳楼啊？不是啊？你敢跳吗你？敢跳吗？啊？你跳不跳？我等着呢，还吓唬我呢。敢跳个屁呀！敢跳！来跳，跳啊！我忍不住了。
这段视频是从被告人陈小兵的手机中通过手机数据恢复之后找到的，拍摄时间是在被害人坠楼之前。被告人黄家旺，这段视频是你拍的吗？是啊，但是他跳下去跟我没关系啊。视频中你对被害人说：“你跳下去我就放了你。”这句话是什么意思？我啥意思？我就吓唬他呗，啥意思啊？我知道他不敢跳。不是你瞅他，你敢跳啊？那么高你敢跳？他闯房眼他都不敢跳。教授，你放了我吧，放你走。跳了就放。来，我给你录这段，以后给你发网上，你别火，我告诉你啊，来，你别逼我，别逼你。我一会儿就把我往你脸上尿视频发到网上，让更多的人看见，给你的家里人，给你的守寡的妈，还有你同学，给他们都发一遍，让他们好好看看，跳不跳？怂蛋！哎，但事实是他跳下去了，不是吗？我哪知道啊？在视频中，公诉人注意到你说了3句话，每句话都在胁迫被害人从高处跳下去。你说：“你跳就跳吧，来，给你录着呢。”你说：“跳吧，跳了我就放了你。”你说：“跳不跳啊，我等着呢。”结果是，被害人跳了下去。你觉得这一切都跟你没有关系，对吗？我反对。公诉人这是在诱供。本案的争议焦点就在于被害人的跳楼和被告人的行为之间在刑法上是否具备因果关系，以及被告人的主观故意。公诉人刚才的提问正是要证明这个问题。反对无效，被告人回答问题。我不知道，他万一他就自己不想活了，那他想死，他就想自杀，那非得怎么就赖我呢？黄家旺，刚才你说他往楼下看了好几次都不敢跳，你现在又说他想自杀，到底哪个是你当时真实的想法？回答我。怎么？是不是死了？他真跳了，他真跳了，他真跳了。啥意思？瞅我干啥呀？我让他跳的吗？我推他的？是我推他的吗？啊？是我推他的吗？你说是我推他的吗？我推了吗？他自己跳，我推了吗？我推那段，我告诉你，你别给我整这出啊！不用你在这害怕，我告诉你，这不出事了吗？你事儿最大，不你找我来的吗？不你让我帮你吗？啊！不是你让我帮你吗？干啥呢？你干啥呢？你等着人过来发现你呢？你走不走到底？在案发时，张文轩对自己的行为有清晰的认知能力和自我控制能力。在视频里，大家都已经看到，他在坠楼的时候是没有任何外力的，属于自杀行为。就算是我的当事人为了逞一时口舌之快，也不可能认定被告人有希望被害人发生死亡的可能性。在视频当中，张文轩明确表示，他的原话是：“再过来我就跳下去了。”
说明如果没有人逼迫他，他是不会从楼上跳下去的。正是因为被告人一而再再而三的逼迫、羞辱、谩骂、殴打，才致使张文轩不堪受辱，从楼上跳下去。因此，张文轩的跳楼和被告人的行为之间具有法律上的因果关系。审判长，3名被告人都是未满16周岁的未成年人，在这个年龄段里，心智普遍不成熟，对自己的行为没有完整的意识，因为他们3个人还都是孩子。被害人也是孩子。辩护人，你刚才说被告人心智不成熟，又说被害人对自己的行为有明确的认知，同龄的人难道可以用不同的评判标准来评判吗？案发时，被告人和被害人均为15周岁，这样的一个年纪是可以判断出从这么高处跳下产生的后果的。但是，一个避之而不能，另一个明知而不知。就算是一个成年人，在这样的情况下，也很难忍受这样的凌辱和折磨，更何况是一个未成年的孩子。因此，被害人的跳楼与被告人实施的一系列行为具有刑法上的因果关系，被告人应该对被害人承担刑事责任。即使我的被告人在理性上已经认识到被害人可能有死亡的结果发生，至多只是对这种危害结果存在疏忽大意的过失。刑法第17条规定，未满16周岁未成年人因为过失致人死亡，不负刑事责任。当然了，出于人道主义的关怀，被告人家属愿意向被害人家属一次性赔付人民币20万元，以表安慰和关切。杀人偿命，我要判死刑！我要判死刑！我不要钱！杀人偿命，我要判死刑！肃静！我要判死刑！注意法庭秩序。辩护人，注意你的发言。被害人家属没有提到附带民事诉讼，民事赔偿这个问题目前不是本案的审理范围。好的。真实性、合法性认可，关联性和证明目的不认可。理由同第一被告人辩护人的意见一致。完毕。你多说几句啊！我家小毕不是领头的。审判长，公诉人提请出示下一组证据。这是案发当日18点58分工地外的监控录像，显示3名被告人跑出烂尾楼。根据被告人陈小斌手机录像上的时间显示，被害人坠楼时间是18点50分，两段视频相隔仅几分钟。被告人在事发后并没有对被害人及时进行施救，而是第一时间选择逃跑。被告人对被害人是否死亡的后果采取完全不管不顾的态度，同样可以证明其主观故意。不是，他那么高摔下来，谁敢看呢？我也害怕呀。这是被告人李辉在案发当时的手机通话记录。在18点52分时，他曾经拨打过120，但是电话没有接通，便挂断了。被告人李辉，当时为什么挂断了这通电话？审判长，被告人接受讯问时有可能受到干扰，我们建议将其他被告人带离法庭，我们单独对李辉进行讯问。请法警将被告人王家旺、陈小斌带离法庭。被告人李辉，你的通话记录显示，在20点26分的时候，你还是打电话叫了救护车。我本来是想打电话来着，
但我们看他没再动了，我就没打。你拨打120，是不是觉得当时被害人还有被施救的可能？或者是你想要对他进行施救，是这样吗？我想提醒你，李辉，张文轩是你的同学，是你同桌了3年的同学，所以告诉我你看到了什么。本队，公诉人这是推测性问题。审判长，李辉拨打120的行为是一种试图施救的表现。他还活着。他还活着。你干啥？你干啥呢？打120啥意思啊？他还活着呢，他还动呢，他还动着呢。去你没死的，害我是吧？啊，过来！我，害我是不是？害我是不是？啊！赶紧走，哥！起来！别打我，别打了！还动呢，能救他，别让他死，别死了，死了就对了，不死就废了。他今天要没摔死，摔残疾了呢，啊？就你那个穷鬼，那个爹，倾家荡产你赔不起吧？啊？能赔起吗？别哭，别害怕。哥不打你了啊，哥错了，给，信哥了，只要你别瞎说话，行啊，行吗？行吗？没事，没事，真没事，害怕啊啊，走，吧。没事啊。3名被告人在逼迫被害人跳楼之后，他们没有选择任何的施救措施，而是把他一个人抛弃在几乎没有人烟的烂尾楼里。事实上，在当时，也只有可能是他们3个人对被害人进行施救，但是他们却什么都没有做。这一切都可以证明，被告人的行为对被害人的死亡具备主观故意，这是典型的故意杀人罪。我真的没想到，我真的没想到他会死。李辉，我问你最后一个问题，你们到底为什么要打张文轩？因为他是班里的卫生委员，
我逃值日，他记了我的名，我被老师罚做1个星期的值日。你能看清吗？这是张文轩交给老师的值日表，这张值日表上除了张文轩自己的名字，他没有写任何人的名字。在调查取证中，我们通过学校核实到，张文轩作为卫生委员，从来没有记过任何人的名字，他从来没有向老师告发过任何一名没有做值日的同学。事实上，不仅如此，他放学后还在帮其他的同学补做值日。逃值日是你自己所为，处罚你是老师公正处理。张文轩作为你的同学，一直在帮助你，而你呢？你是怎么感谢他的？而黄家旺和陈小斌，他们跟张文轩没有过节，他们殴打他不是为了给你主持公道，是他们觉得张文轩好欺负。对不起，对不起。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第232条，故意杀人的，处死刑、无期徒刑或者10年以上有期徒刑；情节较轻的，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同时，我国刑法第17条第3款规定，已满14周岁不满18周岁的未成年人犯罪，应当从轻或者减轻处罚。由于3名被告人未满18周岁，依据《中华人民共和国刑事诉讼法》第266条，对犯罪的未成年人实施教育、感化、挽救的方针，坚持教育为主、惩罚为辅的原则。根据本案事实、证据和相关情节，我院对3名被告人的量刑建议如下：被告人黄家旺建议判处8年有期徒刑；被告人陈小斌建议判处6年有期徒刑；被告人李辉建议判处5年有期徒刑。云海市人民检察院。休庭。哎，儿子，不用怕，8年很快就会过去的。没事啊，你好好吃饭，妈妈等着你，你再来吃啊！干什么？杀了你！我要杀了你！放手！我要杀了你！放手！杨冲动！杀了你！我要杀了你！走，冷静点。为什么不判死刑？为什么不判死刑？林志堂，你答应过我，你答应过我要帮我的，为什么不判死刑？为什么不判死刑？恭喜你啊！家属的工作我都做好了，他们不会上诉的。你应该跟你老板汇报，不是跟我。连句谢谢都没有啊！我谢你什么？谢你明知道3个孩子不会被重判，还在那演；谢你得了便宜还卖乖。你是个律师，不是个演员，李道然。工作不同，立场不同。来，拿着，提前祝你七夕节快乐。姐，好久不见啊！哎，姐，哎，我没带伞，你们谁捎我一段？姐，咱怎么跟警察解释陈慧文的相况？就说意外掉落。行。
那世界里面，妈妈总在延绵，窗外旧气弥漫。一想你打算忘掉满身斑斓，长出翅膀飞远。每一晚彩中了梦魇，会让个人看到万丈天，飞鸟着叶落边，你会让我的爱唱着歌，风叮咚个遍。会让我人看到万丈天，摇着月光边，会让我慢慢地唱着歌，风叮咚个遍。为我这圈吃着酒流着汗，盼我现在我前。窗外